冒犯皇上，凌赐毒酒。皇上，是小人教妹无方，这杯毒酒该由小人来喝。皇上说什么就是什么，不用理他答应不答应，立刻澄清。武皇乃是九五之尊，岂容小女子冒犯？赐毒酒。皇上，请赐我文房四宝写休书。这个女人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我决定休了她。我做错了什么你要休我？这一生你唯一做错的就是认识了我。皇兄，为什么非要把一件高高兴兴的喜事搞得要死要活、哭哭啼啼呢？只要你肯跟季常恩断义绝，皇兄会赐你一杯忘情水，喝了之后会忘记至情至爱，从此以后见面形同陌路。你还是喝了吧，喝了之后就不会像现在这么痛苦了。忘情弃爱总胜过肝肠寸断呢。阿妹，你不可以忘记我呀，我们从小在一起长大，可我不是你最爱的人，你要记着我呀。别像个小孩，带着一脸的无奈，找不到依赖是季常，你什么时候娶郡主过门呢？